作为自己第二场打的时候，我认为今天对手给了我很大的这种压力吧，包括在场上也遇到了很大的困难，自己还是通过自己的这种意志品质吧，我觉得在场上也没有放弃，一直在想办法，最后出现了战机，并且抓住了这样的机会，我觉得对自己来说还是非常重要的。当然，队友的发挥也是非常的完美，但自己可能也在准备比赛，没有过多的去关注。但是从比分上，包括从最后的结果来说，我觉得我们团队今天发挥的都特别好。在这次比赛当中，有遗憾也有收获。我觉得最终还是要感谢自己身后的这样的一个强大的团队，然后包括每一个在这个团队中起到作用的所有的人员吧，我觉得正是因为有他们的这种力量的加持，也是让我包括团队越来越强大，也是到了第五场的时候，我觉得我看到的每一个人都在给我力量，给我信心。确实，我觉得竞技体育就是这样，就是当没有结束之前，你也不知道最终比赛你会不会取得这样的胜利。大家可能都认为中国队会有一定的优势，但前提可能我们需要用最好的表现、最好的发挥，然后最稳定的心态，才能够取得最终的胜利。当然，对手也有可能发挥的超水平发挥，比如像昨天，我觉得韩国队在主场他们这种拼的就非常好，也确实给我们造成了很大的压力。但我觉得这就是竞技体育最扣人心弦的这一幕吧。特别中国队也顶住了这样的压力，然后最后能够反败为胜。